Hello， 各位，欢迎收看本期影片。今天呢，要来看的是双 B 对决。等一下，我先说一句，是右边他妈选角是怎样？他怎么选那么恶心的阵容？他这个阵容是 all in 了吧？他 all in 哎、欸，夜叉、龙马、令月、西鲁卡加、皮皮，哇靠，这什么阵容？我的天，阵容太恶心了吧？等一下，有个问题。这边也不知道有没有挡到，不知道有没有挡到，各位你们看得到吗？我刚挡到了，对不对？我帮你们念一下，那个夜叉的那个 pick 率接近 20%， 接近 20%， 但是呢，他的胜率只有16%。夜叉，我跟你讲，到现在都是非常强的角色，虽然他有减，他的减伤有下降一点点，就是之前的改版有下修一 点，但是必须说这些角色还是没怎么差，你懂吗？就是。还是一样鬼啦，兵线分带，然后以及他在会在那个什么打三二的打三二打野凯的时候，他的那个二太恶心了 ，OK。然后以及在会战当中使用那个什么大闪的这种开战招数，都是对于团队非常有效益的一支角色。所以我个人认为，虽然他现在在世界赛的胜率并没有很高，但是还是大家要小心哦，一样是会上边位的一支角色。然后不要多说，马上来看今天的比赛 ，Let's go。然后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场的阵容，熊猫配瑞克，然后打敌方是夜叉配龙马。前期当然 OK 啦，前期我们的上路对线当然是没什么问题，问题就是夜叉到后期的时候，就是问题就是在他那个夜叉最烦的是什么？最烦的就是他在四等后，他那个绑下去之后，他配合打野。以及他的或是中路随便，就是他会有一个主要输出的核心，或是配合什么甲虫之类的那种，就是那种瞬间打下去会巨量伤害的这种野核或是中路核心，他配合这种角色就很恶心。所以他夜叉在中期基本上上四等的时候，他就会开始不停的一直来去做跑线的动作，然后或是他的打野跟他的中路会往他这边跑。哦、你记得，如果你是玩那种什么，比如说令月啊，然后比如说那个克里希啊之类，你都可以来去跟队友做夜叉，就是你的边线来去做搭配，不一定每次都要，哎、欸，我一定要跑魔龙路什么的，没有，你要就是看阵容来去选择你要跑的路线 ，OK。哦 ，BRO 这边是直接把压力给到了上路的点位，下路的西路卡，好吗？西路卡，我会改撤销吗？但是我是觉得皮中伟哈，那西路卡现在经济世界高啊，1.6K 全部人最高的这个经济，然后再吃一吃。第一件装看起来是圣剑，西路卡看起来是圣剑。然后之前有人问说，哎、欸，叔叔，那西路卡我可以出电刀？可以，哎、欸，还真的可以，真的可以，我没有跟你开玩笑，真的可以哈。第西路卡确实可以出电刀，哈，确实可以出电刀。哦，这边子睿想转进去的啊 ，PP 太恶心了。我是觉得 Box 应该会多利用这只夜叉来去打吧，他不用这只夜叉吗？这只夜叉那么好用，多利用这只夜叉来去做这个打三二超好用的啊！这只角色真的就是一只，你选夜叉不打三二。那是有点前期不打三个，那是有点浪费，然后后期来去做分推那没问题，但是前期可以利用他的绑，多利用他的绑很烦哦。然后我们看到现在的装备主卡是出的这个红野刀，然后有关于红野刀呢，叔叔给各位一个方向，就是呢，因为我们上次讲比赛的时候已经是很久很久之前的版本了，那以他们现在打的10月27号更新的版本哦，也就是台服现在的版本啊、哦，不知道我在出这期影片的时候会不会改，但是呢。野刀红野刀它是改强的，也就是它会多增加了你什么物理穿透，所以呢你 前面如果你是刺客或者你是战士，你是可以出这把刀，然后哇靠，这死锐这个转哇哟啊哟喂哟呀死鬼那下给我、欸、不是哎、欸、太凶了吧，各位还要追哦，这个冲突等一下等一下，我、哦、有点扭，有点扭，但是上路也是被带掉，上路塔也是被带掉。哎，我其实讲真的，我个人觉得子睿这位选手真的是比赛时的心脏很大颗，你知道吗？我看他那个什么，就是脸有点忧郁的感觉，有点冷酷的感觉。但是我发现呢，他这个冷酷不是这只有他的表情。等一下 ，T1 直接闪开 ，T0 直接开进去，哇，再敲两个，靠背。皮皮太烦了，完了，
应该死了，哇，被流死，救得到吗？子睿再飙一个，哎，救到！好，双方先行撤退，好，双方先行撤退。但是呢，目前的经济我们赢1000K 哦，不是什么1000K， 不是啊，没遐贼哦，这是个龙贼爆致富，不是啊，赢1K 好，哦，赢1K 不是1000K， 1000K 我的老天爷怎么算的？然后刚刚说到那个红野刀的问题，就是红野刀你前面出完之后呢，我个人是认为你在第二件装备你就不一定说你一定要出船头了，因为你可以靠你的红野刀来去打那个什么。就是让你前期拥有船头这件事情 ，OK？ 对，子睿，哎，这标烂，然后远远的不让你闪绑，哎，绑不到，哎，再标，哎 ，sweet， 这个拉打，直接利用害雅的这个一技能的 poke， 让这夜叉很烦哦，他在想要，然后我个人是觉得啊。他现在已经进入到论的领域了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子睿的那个二技一定就是随时看着你，懂吗？就是那个夜叉，你只要大绝一出来，像三芒那瞬间，我二技你就往后拉，直接。我是觉得他现在应该反应得到，他现在看起来状态极好。我目前看起来，这只射手整个玩起来就是一只忍者，你懂我意思吗？然后现在这应该是要推中路了，然后等一下是有大绝的哦，迪拉克是有大绝的来去推塔，然后也会让这个令月的一二技能推放不过来。哎，这个大哎到底要不要推？然后推 ，OK， 好，有点尴尬，看起来有点意见有点分歧哦，意见有点分歧。卢卡这边被看到回城，然后兵线大家双方带一带，下路瑞克露头，上路夜叉露头，然后害牙这边等一下就被露头了 ，OK， 那中路就要拉掉了哈，中路这边要拉，哎，这个夜叉是不是大的有点空啊？等一下，这个比真的很烦，等一下只看子睿，所以跟你讲这波关键。为什么说关键？因为八分钟了，凯撒是我们的，凯撒是我们的，这个中塔一定可以直接推掉，没什么问题，没什么问题。哎呀，好学好学，这就是我说的关键失误点呐、啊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关键失误点就从八分钟开始哦。以后你们看比赛你就记得，哎，八分钟的时候掉龙，跟你在四分钟的时候掉龙是差很多的哦。你懂我意思吗？就是前面四分钟掉龙，就可能少个500块，团队500块经济，但是在中，伤害。看到这个伤害，等一下看体力，不行，要走，完蛋了，这个海牙刚不在啊，不行，靠背，我刚想到，刚这波不能打啊，这波刚刚不能打，对，这波是刚刚不能打，因为海牙刚是没状态，被敌方看到了，哇，很尴尬，失误，等一下这个，这个忍者。这个忍者一打三吗？不用，他知道他没得跑。哎呀，哎，他状态很好。我跟你讲，他很敢。哈哈，我看到了。这个海牙想要 K 瑞，这海牙想要 K 瑞，他可以，他确实可以 K 瑞。他刚刚是没得跑了，所以他才要二技往前。下路西路卡跟皮皮的下路露头。OK， 这个龙又是我们的，他们选择放凯撒。他们选择放凯撒，想要直接在下路做，可是他这个应该推，他不敢推吧？他这个对啊，会被我们包吧？他不敢推吧？他又不是说有洛伊，对，他不敢推。OK， 那凯撒是我们的那控线 ，OK， 没什么问题。好，不要打，哎，对，先来去跟你控线，这波不要打，不要打，好。没事，兵线我们很优哦，兵线我们很优，我们瑞克在下路露头，我觉得不好哎、欸，啊，确定要开吗？这里确定要开，我怎么觉得那皮皮感觉对，他会往前滚，因为我们刚刚瑞克在下路露头了，结果我们竟然，会这样打赢的，大小，哇，皮皮又给盾啊，又吸起来很烦，然后他这边看起来哇护。有点急躁，这个中路二塔是可以带得掉吗？中路二塔可以带得掉吗？不行，好，不行，哇，有点小可惜，这个凯撒没有利用好，感
不用那么急耶、欸。其实，因为刚刚其实兵线都还没有到，感觉我们不用打得那么急，慢慢直接把那个什么窗户边线、兵线推进去，就中下之类的弄进去，它其实很麻烦，因为它的西路卡也只有。在那个短暂的时间，他只能开一次大局，因为他可以虽然他可以无脑清兵，站在很后面无脑清兵，但问题就是那个如果有两波兵线的话，你是只能开一次大局，就会很。然后西乌卡说着说着，他已经10K， 哎、欸，这波行吧？我们熊猫是在上路露头的，因为他比较近哦。哎呦，哎、欸，他失误了，皮皮跟那个哎、欸，皮皮失误了，呜、哦，幸运这个大局有哦。这波怎么讲这样？我以为刚那波有点危险。他刚好那凝霜啦，他刚好那个谁，刚好他按那个什么龙马按凝霜，所以没有吸起来，有点尴尬，你知道吗？他刚好皮皮要吸，可是他皮皮怎么自己往前滚？感觉沟通有点失误，沟通有点失误。但是各位鼓励，但是慢慢 ，OK， 谁没有失误，对不对？大家一定都会有失误的，问题就是在中后期再次说明，打比赛就是看谁失误来的少，然后尤其是在关键点位时的失误。那现在呢，我们下路带个兵线，然后直接这个凯撒应该是偏难吃啊、哦，这个凯撒应该是偏难吃，我想要摸摸看，但对方会探过来，哎、欸，其实有点快、欸，哎，其实有点快，只有夜叉而已，哎、欸，死掉、欸，可以翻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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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害牙，看害牙，看害牙，看！呜呜呜呜呜呜呜！我靠！我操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阿鸟喂！哎呦，096老大！阿鸟喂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喂哟！我操！好惨。拿着犹如当年的 NOP 啊，我的天哪、啊，看起来太嗜血了吧！哇，这个害牙 MVP 不给他不行，害牙太顶了，我的天，害牙操作超好的，哇，太帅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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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再看一次，我们这边吃完大凯撒的时候有盾嘛，然后他这边就是慢慢飙，慢慢飙，不急的整进去，然后开二技，然后有那个什么能量之后直接大绝，哎、欸，清洗一直进去。漂亮的大绝，太漂亮了，美如画啊、哦，美如画。然后对方的皮皮在后面，就是都是关键点失误啦，他在后面两次的 C 都失误了哦，确实操作失误。哎，这个人长得，这个人叫什么 ？Gray 哦 ，Gray， 长得好像熊猫本人，好 Q 哦。我们有老高本人，对方有熊猫本人。喜欢这期影片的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